Hello， 兄弟们好，欢迎220爆科一社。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可以长挂机波有龟不封的一个无人直播间搭建教程，主要是用到一个无人直播书海，搭配一个 OBS 做一个画面驱动，还有音频驱动做一个防讹科防控，搭配一个直播伴侣进行的开播。诺州软件是免费使用的，戳钱非常简单，特别适合我们做这个电大货或者无人直播带货都是非常好用的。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无人直播书海，给大家看这个效果。20瓦的快充买，多了加值宝宝优先安5、6、7、8吃盘1。我们家是带勾勾 OPPO 宽4就拍1号链接啊，主播。联航这个无人直播书海效果是比较不错的，都是一些实景搭建的一些直播书海，可以更好的让这个用户看到我们这个成品的一个实物修果展示，促进一下用户下单率，而且也是完全不需要这个真人出镜的，非常的方便。然后这个无人直播书海都是一些山一数码的一个配件，当然也不止这么一点，也有700多个 G， 一共有1000个无人直播书海，各大行业的一些产品的直播书海都是有的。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也可以看水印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无人直播书海。有的需要就能给主播一个免费的一键删连，支持下主就 OK。那我自己用这个软件用一段时间，可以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一个实时直播数据。开播了748个小时，然后直播间成要进也只有30个 W， 所以是非常不错的。按全人挂机、全人零运规，现在还叫稳定出单。接下来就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个人收入，预估均收入也有15个 W， 收益是非常不错。这只有看不出一个玄冥佣金，如果玄冥选得好，能做一个稳定出单，那么月入过万都不是问题的。然后我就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选品。1号玄冥也是有非常多，它每个玄冥的佣金都是不一样的，有高的也有低的。如果是刚接触电商新手，不知道做什么玄冥的话，我的建议又是做一些比较好做、比较好出单些玄冥，比如卖一些纸巾、洗发水、沐浴露。虽然这佣金可能不是很高，但是收拾一些生活必需品，每天都能用到，做起来也是比较好做。比较适合我们对新手来做的。如果只挑佣金高的来做的话，做个稳定出单那是没用的。只要我们能做一个稳定出单，不管佣金是高还是低，都是可以赚钱的。然后这个商品店铺也是有非常多，大家可以挑选一些比较好做的一些血品来做。如果想做这个武装的话，我就推荐做这个男装，因为我们男生买衣服也不怎么挑，看到喜欢的就会直接下单，然后到货的话只要能穿就行，基本上都是不会退货的，比较稳定点。然后而且现在这个季节也是到了夏天，我们就可以卖一些短裤或者短袖，都是比较好做的。然后我也可以做一些这个生人食品，卖一些零食，因为这个零食它是不挑季节不挑人群的，基本上每家每户都会买一些这个零食来吃，所以相对来说也是比较好做。也可以做一些这个宠物用品，卖一些猫粮或者狗粮都是可以的，因为现在人们都是习惯养一些宠物，你舍得为这个宠物花钱，而且贴这个宠物佣金也是比较高颖的，所以也是比较好做。我们看这个选品的主要目的是挑选一些好做选品来做，做了一个稳定出来。那么这个选品就先讲到这里，接下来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软件怎么操作。首先我们把这个直播尺寸给设置一下，顶一设置，然后点击这个视频，把这个G5分辨率还有输入分辨率调动128:1920，长光比9:16，这是一个直播间的一个通用尺寸。然后的话，帧率30就够了，不用太高也不用太低，设置好就可以您确定。来这添加一个场景，再添加一个媒体。好，我们需要用到一个无人直播素材给添加进去。对，我就添加一个先数码的一个配件。如果大家想更换一些其他产品的直播素材，就可以领到无人直播素材之后自己进行一个添加，都是完全没问题的。这里的话，我就随便选了一个，然后勾选旋波棒，点一确定。这么这个直播素材把它拉升到全屏。一些就要做一个画面驱动，因为这个画面有一定的重复性，它播到尾也其实从头开始播放有一个循环，所以要做这个画面驱动。那么添加一个 VLC 视频，这个 VLC 视频的话，我们可以自己在浏览器下载一个，也可以看水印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 VLC 视频的一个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因为这个 VLC 视频这个 OBS 里面是没有的，所以我们要自己下载一个。那这勾选这个水印播放列表，可见信息为我们选择一个在不可见时也保持播放，添加一个目录。把我们这个驱动出来这个目录给添加进去，然后再给大家看到这个驱动出来，我的驱动出来也是有非常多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你是可以看水印找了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驱动出来。如果需要兄弟们给主播一个免费的一键删连，支持下主播就 OK。然后这个驱动出来是一共有300多个，像我刚才添加一个目录的话，它是一次性把这个300多个驱动出来全部就添加进去了，这样是非常方便。然后添加好，我们就可以点确定。我们这个驱动出来就已经添加好了，它是播放完一个立马开始播放下一个，这样随地播放循环播放的。像我们这样添加这个画面驱动的话，是一次性添加了300多层这个画面驱动，这样效果也是非常好的，可以做到一个长挂机不违规不封控的，就算挂机1个月或者2个月都是完全没问题。那么接下来就把这个驱动出来把它拉升到全屏，然后再添加成滤镜的一个适度键。
把这普通明度把它拉到100以内，然后关闭。好，那么这个画面驱动就做好了，接下来就做一个音频驱动。我们打开一个 OCE 的一个音频软件 ，OCE 音频软件我们也是可以自己下载一个，也可以看水印，走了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 VR 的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那就点击这个生成，跟着一个噪声，按这个调性选的一个白色的，分布化选的一个高湿，然后强度和这个时长我们可以自己设置。如果大家想做一个长挂机，挂机1个月或者2个月，这个时长就要设置9点，设置个几十个小时都是完全没问题。并我就设置个1000秒给大家演示一下。那么现在就是在生成这个音频。那么这个音频生成好之后，我们就可以点击这个保存，然后再回到这个 OBS， 添加一个 VLC 视频，然后这些操作都是跟听压这个驱动出来操作都是一样的。那再添加一个文件，把我们保存的一个音频给添加进去，然后点击确定，然后那么再给它听一下这个效果。然后再把这个声音把它拉到最低。那么这个音频驱动就做好了。我们做的音频驱动还有画面驱动，主要目的就是挑微语。主要目的就是为了防规防控，为一个系统会定时获取无文画面。如果检测到我们一个直播画面有阴影重复性，它可能会进行模固定或者封号，所以要做的画面驱动还有音频驱动。等到我们再添加一个视频潜移设备，添加一个虚拟像头，把这虚拟摄像头给添加进去。我们添加这个虚拟像头也是避免这个平台一个检测，如果检测到我们一个直播间没有一个摄像头，它也是会进行一个模固定影。我要添加个虚拟像头，然后再把这个摄像头拉伸到纯屏，再添加一层滤镜，选择一个适度键，在普通明度把它拉到100以内，然后关闭，然后再点击这个启动虚拟相机，然后再添加一个音频输入采集，添加一个麦克风，顶着一个我们之前使用的一个麦克风，然后点确定。那么做多影幕的直播间也是比较完善的，有一个麦克风，来这个虚拟像头，还有这个音频驱动、画面驱动。我们开始直播前要把这个 VLC 视频这个音量关掉，因为这个是一个驱动出来，这个驱动出来也是有声音的。如果不关掉的话，等然后开播时会很吵，都是也杂音。反正我们再打开一个这个直播伴侣，我们在哪个平台开播就可以下载哪个平台的直播伴侣，就比如在抖音开播就可以下载一个抖音的直播伴侣，然后这些操作都是一样的。然后添加一个直播出来，点击局网推流，把这地址复制起来，然后再回到 OBS 里，点击这个设置，然后点击这个直播，就服务头号就选择一个自定义，服务器就把刚才这个地址给该粘上去，然后推流码也是一样的，把这个推流码复制起来，然后再粘上去，然后设置就可以点击确定。那么地址跟推流码都已经设置，就可以点击开始直播。看到我这款耳机福利发的是我们家蓝洋电影升级版给到你，来，今天这款耳机福利就一个字，宝贝，买回去金哥有朝一颜值不高，9代不是，你直接给我退，我给你这种7天5条赠送运费险，1号链接亲手的去好处，这个价格只上30秒，30秒没钱的宝宝已不等，今天199不要了，88、68、58、38通通不要，直接到手价1号链接29.9， 3、2、1上架，上架1号链接升级版免费。如果大家想调节一下直播间音量，就可以回到 OBS 里面，把这音调高或者调低，都是可以的。我就直接把它关掉了。接下来我就给大家讲解一下一些直播间的操作。首先我们把个直播画面给它稍微拉伸一下，因为这个直播画面有点不匹配，可以稍微拉伸到全屏就 OK。然后也可以在你的直播间里面挂一些我们就卖的一个产品的链接都是完全没问题。这些互动玩法这个几种工具，自己开播时候可以自己设置一下，都设置好就可以点击开直播。抢到就谁了，抓紧时间，清楚的票数，我们直播间87位宝宝，87位谁抢到就谁了。来，1号链接最后15秒，最后15秒，最后12单了。来，最后12单，最后11单的库存，还有11单，谁抢到就谁了。1号链接清楚的票数，拍1号链接直接送我们家2号链接，价值9.9。来，最后10单了啊，还有10单，我们直播间现在87位宝宝，最后9单。连按个这个直播效果是非常不错的，基本上跟这个真人直播间是没有烂团的一个区别，因为我们这 OBS 里面做了好几层一个防护，所以说系统一般是都是解闷出来的。然后如果这一个产品的直播画面播放久了，我们想更换一些别的产品的直播画面，就可以回到 OBS 里面，点击这个场景，来进行一个直播画面的更换。只要你点击它就会进行一个自动更换，非常的方便。那么这就是我们阿健这个无人直播间的一整套流程的，操作是非常的简单的，0998也能轻松上手。如果有感兴趣的球迷们，可以1键3点自己打或者评论36，也可以看水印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无人直播出海还有驱动出海，连 OBS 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全套干货资料都是免费领取。本期视频到这也就结束了，谢谢大家观看。